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孩子咳嗽半个月，夜里睡不着，邻居教了我一个止咳方，2天就彻底好了。就在国庆期间，在假期的时候，我带着孩子和邻居家的孩子在河边沙滩上玩了一会儿，2个孩子全身都湿透，脸上却洋溢着满足的笑容。换衣服的时候，头发还在滴水，换完衣服又着急去了商场。那股子冷气像无形的网，瞬间笼罩了他们，一冷一热的交叉，剧烈交锋，是不是就此埋下了隐患呢？2个小孩开始不停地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当时我们也没太在意，只觉得玩累了，回家好好休息。然而没有想到，远比我们想象的要重要。那天晚上，孩子就开始发高烧，后面又出现了咳嗽。当时我也没有太在意，觉得多给孩子喝点热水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就这样一天天的过去，咳嗽虽然白天不明显，到了晚上，天天晚上都如此，特别是下半夜，特别的缠人。孩子咳得睡不着觉，小脸憋得通红。这半个月的折腾，让我做母亲的心里像压了块石头。直到那天，邻居阿姨约着一起带孩子出去玩，我才把小孩的情况跟她聊了起。阿姨一听，紧皱眉头，带着责备我的语气：怎么能拖这么久呢？赶紧回去试试我家的老方子。他告诉我，他儿子小时候也这样，咳嗽缠绵不绝，后来用了这个方子，3、5次就彻底好了。这也是他老家传下来的宝贝，虽然味道不怎么的，但那效果绝对是绝子。现在呢，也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几瓣大蒜，先把大蒜皮给它剥下来。大蒜它不仅是我们厨房中重要的调味菜，现代医学发现大蒜含有大量的大蒜素，具有一定的抗菌、抗炎的特性。对于因为细菌或病毒感染引发的呼吸道炎症，如感冒、伴发着咳嗽、咳痰，都有一定的作用，能够减轻呼吸道黏膜炎症反应。中医认为，大蒜性温，味辛，归肺、脾、胃经，具有一定的温肺化痰的作用，能够改善因为风寒、感冒导致的寒咳、痰。注意，大蒜它是辛辣刺激的，不能够一次用太多，每次大约在5瓣左右就可以了。把大蒜剥皮，然后切成薄片。接下来呢，再准备1小片的陈皮。陈皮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很多养生人士都喜欢用它泡水喝。现代医学发现，陈皮含有挥发油，如柠檬烯，这些成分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可以促进痰液稀释和排出体外。同时，它还有抗炎成分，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，缓解咳嗽与咳痰的症状。中医认为，陈皮性温，味苦，归肺、脾经，它的核心功效就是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的。不管你是什么年龄，都可以去喝一些陈皮茶，能够改善痰湿或者气积而引起的咳嗽，能有效的化解肺部多余的湿气，让痰液顺利的咳出体外。陈皮呢，不需要太多，我们只需要用清水将它表面的灰尘、杂质给它清洗干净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准备2至3根的小葱头，也就是香葱的根和须。香葱也是我们平时用来做配菜用的。现代医学发现，葱头它含有大蒜素、胡皮素等成分，具有一定的抗菌、抗病毒和抗炎的作用，能够辅助减轻
因为感冒而引起的咳嗽，同时它的挥发性物质能够刺激呼吸道，帮助缓解咳嗽，稀释喉咙里面的痰液。中医认为，葱性温，味辛，归肺、脾经，核心功效是发汗解表、散寒通阳，尤其适合改善风寒感冒初期的症状。小葱我们也是把它清洗干净表面的杂质和泥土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切3片姜。生姜不需要去皮，清洗干净，直接切3片就可以啦，也不需要多。生姜它含有姜纳素、姜烯、姜酮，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辅助稀释痰液，缓解咳嗽。同时，它的抗炎特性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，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身体对抗感冒病原体。中医认为生姜性微温，归肺、脾、胃经，它的功效就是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，特别适合风寒感冒引发的咳嗽症状。最后再加入一点点冰糖。冰糖它不仅可以中和大蒜、生姜里面的辛辣味，它还能起到一定的滋润肺部的作用。接着呢，再加入小半碗的水，然后开始上锅蒸，水开计时，大火蒸个8分钟就可以啦。当时听完隔壁阿姨说完，我也赶紧记下，回家就动手，抱着试一试的心态。在制作的过程中，那股子冲鼻的辛辣味能把我眼泪给熏出来，可为了孩子，我也只能软硬兼施，好说歹说，让孩子勉强的喝了下去。那滋味怎么说呢？我也尝了2口，就像是把那辛辣的大蒜塞进了我们的喉咙，再用冰糖的甘甜温柔的安抚着。第一天中午喝了1碗，下午喝了1碗，到了晚上咳嗽明显的好转。第2天继续跟第1天喝，2天下来，那折磨人的声音终于彻底的消失了，不是好多了，而是完全止住了。我当时的心情就像是干旱了半年的土地，突然涌出了甘甜的清泉，那种舒爽难以言表。没想到吧，不起眼的生姜、大蒜、陈皮却是一种天然的抗菌卫士，能直接攻击那些捣乱的细菌，破坏它们的细胞壁，阻止它们继续蔓延。如果你觉得一个孩子因为温差受凉而咳嗽，那就必须去医院打针吃药吗？我家的经验告诉你，未必。有时候最简单最朴素的方法反而能带来意想不到的效果。知道止咳汤的配方简单到令人发指，但效果实在是惊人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呢你也可以把它收藏起来备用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。如果您还有更好的方法，欢迎您在评论区分享给大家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